就是大家看到我们台面上的这一只鱼，老师这是鲈鱼哦。鲈鱼。哎，一般来讲，我们的泰式柠檬这个清蒸鱼哈，都是用鲈鱼。好，那老师，我们在蒸鱼之前有没有要做什么样的处理？有，鱼肉买回来，嘿，鱼肉买回来的时候，他会帮你杀，可是我们都还会回来再把这个局部的尾巴、背部、肚子再挂一次鱼鳞。没有错。我们这边画2刀。哦，为什么要画2刀？比较快熟。对，第一比较快熟，客人会比较好食用。哦，对，它比较不会粘黏，对不对？画开以后，一面3刀，斜刀的切，对，斜刀，然后另外一面也是一样，斜刀，对，都是斜刀。OK。然后你在蒸鱼的时候，把鱼肉摊开来，像客人在吃鱼的时候就不用再翻面。哇，我都没有想过，我都呆呆的就把鱼平放着。原来高段在这里，你要把鱼摆成这样。而且刚刚老师把它的那个整个脊椎那个刺哈，就跟肉分开。对，分开。它除了比较快熟，不会粘黏，就是它会立起来。对，因为它这2片的面积会变比较大嘛。对，就变成非常平了，就很会立，不会说我真的蒸到一半那个鱼倒了完，倒下去。对，倒下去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要不要什么撒一些盐巴啊，或者放一些米酒啊这些？要，我们还是要放点米酒。哦，是。像这么大的鲈鱼，大概这一次大概600公克，我们都大火蒸11分钟。哦，所以要水滚了之后。对，水滚了之后才能蒸。要不要放什么姜啊、葱啊那些？其实是不用了，都不用，不用。哦，就是放一点米酒，米酒就可以去腥了。哦，好。我们现在鱼蒸好了，鱼汁要丢掉，对不对？对，鱼汁要丢掉。把这个第一次当成说我们在汆烫鸡肉啊一样的意思。对，现在做柠檬鱼的酱。柠檬鱼的酱主要的是柠檬汁，跟鱼露这2样。这个我已经调好了。我们先把猪给它滚。我看你选的这个柠檬，就是无籽柠檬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无籽柠檬的味道跟普通的柠檬不太一样，哎。对，不太赶快。哦，而且它好好用，皮又薄，汁又多。对。所以呢，大家如果在做这个泰式料理的时候呢，尽量就买这个无籽柠檬。因为无籽柠檬有一些特殊的一些香气。对，它那个香气有一点跟那个柠檬叶好像有一点亲戚关系哈。我们现在煮滚了，然后我们就现在下一点辣椒，是，看你吃多辣，跟辣椒，没关系，放辣一点啦，因为这条鱼可能轮不到我吃，所以摆辣一点。那我们先旁边放凉，那我们现在准备切柠檬片，这柠檬要切的时候稍微要滚一下，味道会比较好。哦，把它的那个精油柠檬皮上面有一些那个油的味道把它搓出来。哦，老师，你教的真的是带钉筋呢，连这些小撇步都告诉我们了。我以为说滚一下是啥比较好切啦，它比较软啦，对不对？然后中间画1刀，然后我们准备摆盘，它这样子会比较漂亮点。哦，从中间划1刀的意思是这样子。然后现在过来就切一点香菜跟末，好，就是香菜梗哈。对。一样丢进去里面，然后我们把搅一搅，就把它淋下去。哇，好好吃哦！然后铺点香菜的叶子，这就是泰式的柠檬鱼，好有精神哦！铺上这个香菜之后，好，这是老师呢呈现的第1道，我们的泰式柠檬鱼。清蒸柠檬鱼做法：
鲈鱼淋上米酒蒸熟。蒸熟后的汤汁倒掉，起锅，将柠檬汁、鱼露放入锅中煮滚，依序放入辣椒末、蒜末、香菜梗末拌匀，柠檬切片装饰，淋上酱汁，再放上香菜叶，酸酸辣辣的清蒸柠檬鱼就完成咯。